双马杯真空断热，保冷又保温。 没错没错，它非常的好用。重点是今天 CJ Workshop 带给你的是三杯装的套组，只需要130令吉而已。哇哇哇！你看看，当然有买就有送了。再送给你一个双霸杯之余呢，还有两个杯托以及两个铝制吸管。我们的这个赠品总值高达86令吉。是的，再来它可以帮助我们锁住温度，高效真空断热。你看，18小时保冷以及8小时保温的好功能。当然，你看看它还有 双层食品级的304不锈钢的材质，所以呢不容易粘连污垢，隔热防烫手，不容易腐蚀，更加耐用，也太棒了吧！杯外呢还不会冒汗哦，所以呢它不容易呢滑落。再来不流水机以及安全携带。当然，今天大家可以看到是什么呢？它是900 ml 的一个巨无霸的容量，加上有14 m 的一个宽杯口，让你更加方便来清洗。 没错没错，重点是赶快下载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吧，因为上网抢购你还可以额外获得8%的网购积分，下次买东西啊又可以再 discount 7令吉那么多。 天天精彩，天天哇！大家好，我是佳琪。大家好，我是星星。你知道吗？其实今天呢，我真的非常的兴奋，因为用了这个东西之后呢，再也没有后顾之忧。女生啊，每次呢，可能在生理期的时候，都会泡一些红枣茶，让自己的子宫啊比较温热一点，对不对？奈何，因为我们这里的这个 studio 非常冷，所以很多时候呢，一些水壶啊，或者是我一些的那些瓶子啦，装了这个红枣茶来到这边的时候，已经变冷了，所以呢，超不好用。但是今天这个呢， 超好用的，因为呢保冷又保温。没错，你看一下今天的套组呢，有的就是三杯装的一个套组之一，我们额外哦再送给你多一个，我们同样哦容量 900 ml 的这个冷热双霸杯之余，还有的就是两个杯托，然后两个呢铝制的这个吸管，以及我们的这个刷子。哎，整个套组哦非常非常的完整以及丰富，也就是说我一口气带回去是4个杯子，只需要139令吉而已耶。所以你看一下，今天呢，如果说你买回去的话呢，其实呢可以公司来用啦，对不对？就是拿去公司的话，大家一起用。是啊，像星星自己本身啊，我每一天呢就是 前一晚哦，我都会先泡一个这个，可以算是呢我们红枣啦，以及给吉呀，养生的这个茶。然后呢，你放在杯子里面哦，你去睡觉，第二天你起床，第二天早上的时候，它还是有一定的一个温度。重点是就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温度哦，可以把那些红枣以及给吉的味道哦都逼出来。所以你看，我可以呢带去 office 就把它给可以这样喝，就有肚子里头啊，你还是可以感到非常温暖的感觉。而且你有发现吗？当你拿着那个 就是杯子的时候，因为它有隔热的一个效果，所以拿在手上也不会觉得烫手。这对我们女生来讲说非常的方便。而且今天呢，一定要说一下，我们呢要让看大家看到说这边外面呢就是一个充满了这个冰块的一个杯子嘛。然后现在呢是要把 滚烫的一个热水呢，通通倒进去我们的一个双霸杯里面。你可以看到一直都在冒烟的哦。是的，那当然我们做这个测试呢，要给你看到就是什么？你看，我们呢把盖子盖下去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把灰色的这个呢排气孔给打开，然后要给你看到我们的热水的热度到底是多少。因为不要忘记哦，它可以保温高达8小时。你看，现在已经上升到93.多的这个温度了。我们 待会回来看一下，如果外面四周是在非常冰冷的情况之下，它会不会温度掉下来呢？真的，这个我们就首先先把它放正，因为要有一点时间给它 test 一下嘛，对不对？现在过来看到是一个比较极端的测试，大家在家里不要这样子做，OK？首先呢，这个就是普通的一个瓶子啦 ，OK？ 但是呢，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冷热双霸杯。现在同时间呢，我们把我们下面的一个火 给打开，但是火给打开之余呢，还不够，还不够，我们再外加一个力量好不好？就是用我们的这个火去烧它。哦哟，你看，真的一点都不手软哦，这样去烧它，而且你没有发现到里面是冰块来的？天哪！代表说什么？我们的这个冰块哦，会不会融掉呢？真的，所以你看一下，今天呢，我就是呢，完全呢把这个呢，就是呢，环绕着来烧哦。而且你看到它开始已经是有一点点就是烧 红的一个情况了，你看到吗？那当然，你看一下星星这边哦，我烧到这里有一个红红的一个地方了，你看到吗？哎呦，啊，我们要给你看什么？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火热，连什么我们的这个纸巾这样子一放下去，它都会怎样？着火！Oh my god！ 我的天！真的好
烫很热哎，对不对？真的，所以你可以知道说什么呢？现在呢，外面的一个我们的这个温度呢是非常高的，对不对？但是现在你可以看到是什么呢？如果说普通的这个温度的话呢，我们这样子、看到吗？里面全部都是水，因为呢里面的冰块呢全部都已经是结冰了。但是今天你看一下我们的冷热双霸杯，外面的温度这么高，可是里面呢完全一点冰块都没有融化，真的一点水都没有，有没有看得到？这就是它的厉害之处。再来，你不要忘记刚才连一张滴咻的那个可以算是紫金都已经烧起来，都可以把它给烧起来，所以代表说它外面的这个温度真的很高，但是里面它完完全全是没有影响的。所以呢这个呢就是让大家看到说呢里面没有影响，现在这边呢就可以看到讲说外来一个比较冰冷的一个温度会不会影响里面的一个热度呢？来看一下好不好？还记得我们刚刚的温度是多少吗？不记得的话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哈。刚才呢我们的这个温度是 96.0， 但是你看现在95.2， 一度都不到 0.8 这样子啦。所以你可以知道说什么呢？它就是有效的就是隔除 外面的一个温度，是的。这样子的话呢里面的一个温度呢就可以保持到很好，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说呢今天呢它保温呢是可以长达8个小时，保冷18个小时，没错。而且你不要忘记啊，你今天带回去的是非常非常多个杯子啊。首先有的就是呢3杯装之余不够，对不对？我们再送你多一个同样大小900ml 的冷热双霸杯，2个杯托，然后呢2个我们这铝制的吸管以及毛刷，赠品的总价值已经80多令吉了。是，但是你不要忘记今天我们整个套组啊，你一口气带回去4个杯子，只需要139令吉。而且呢带回去4个杯呢都是品质高尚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使用的很多时候大家会看到这个食品容器呢它是会用什么呢？这个不锈钢，对不对？但是呢只有300系列的这个不锈钢呢是耐酸碱抗腐蚀 BPA free， 所以呢用这个呢是非常安全的。可是有一些黑心商家可能呢会充当这个300去用这个200来充当300。200是什么呢？因为它是用工业用途，不耐酸碱，会腐蚀哦，释放这个重金属哦，吃进去呢可能就会对我们身体有危害。但是当然这个就比较便宜咯。然后这里面呢还有就是塑胶啦，还有这个玻璃啦，根本不用讲了，因为呢这个就是没有这么方便。所以今天呢我们是使用 SUS304 的不锈钢，没错，304就是食品级的。那这个是梦检测验，我们呢就放在呢我们的这个外面号称是不锈钢的哈，但是你可以发现到什么？它其实是不适合拿来装热饮或者是我们的这个食材的，以及我们的这个 Leiden 的话呢，我们一直想说它是304食品级的不锈钢。那你自己看一下，这个的颜色为什么开始变化了？那就是因为呢它不是304，它而是200多级的这个不锈钢，所以是工业级的不锈钢，你哪来吃哪来装热饮？我的天哪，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啦，就是讲说呢今天呢我不知道我这个不锈钢到底是怎样，但是呢我们今天确确实实呢让大家看到讲说什么呢，就是今天呢可以看到说我们用了这个锰的检测液来让大家看到说今天你看倒出来实实在在的让大家看到说其实颜色已经是变了。那你看这个颜色根本就是这个颜色来的嘛？ 你看它是201来的哈，你看吗？真的，你看一下。所以呢，这个201的时候呢，我们说什么呢？它就是呢200的一个工业的一个不锈钢。工业的不锈钢呢，就含有这个重金属嘛，所以你今天喝进去呢，哎呦，非常危险。但是呢，304的时候呢，其实你就知道讲说它是非常的安全，符合这个食品级。无论是你是倒一些比较酸性的东西啦，或是比较热性的东西啦，甚至是一些有碱性的东西的时候呢，都绝对不用担心。而且大家，你带回去的是品质保证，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看这个是 double layer 也就是双层的一个真空隔热，也就是说它可以断热你看到吗？里面这里啊，中间这一层就是空气来的，所以呢，它把外界的空气跟我们饮料里面的这个温度把它给隔开。也就是说，我们把热饮装在里面，甚至冷饮装在里面的话呢，它可以怎样？
直接把这个温度给隔开。是的，所以呢，因为有这个真空的就是操作嘛，大家都知道，如果是在真空里面的话呢，什么温度啊，或者是外来的干扰呢，都会影响里面的一个温度。这就是保温跟保暖呢最棒的一个地方啦。那四个字，与世隔绝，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啦。OK。然后呢，很多时候大家都会打包嘛，比如说打包，哎呦，这个什么来的？这个是冒出来了啦，我的天！而且你看。一干什么哈都会这样子哎，你看到吗？是的，因为呢，它里面的冰块哈就已经融化掉了， oh, no. 所以呢，我们所有的这些可以算是饮料啊，就会弄到你的 table 桌子湿掉，还有，然后有很多蚂蚁会爬来你的 laptop 上面了，对不对？就是你的 table 是这样的颜色。喝下去也不爽啦，因为里面的那个冰全部融化了，口感是超不好的，对不对？真的，而且重点是啊，你说哎呀，没有人啊，就是现在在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 ，OK， 很多人还是用这样的一个 plastic 方式。对对对对对。你有没有看到它揪成一块了？为什么？因为里面倒下的是热水，所以你看热水遇到 plastic 的时候，它会怎样？就会释放出塑料剂啊。那塑化剂最恐怖的就是什么？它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身体的、啊所以各位朋友们，这样的一个东西不环保之余。又不健康，你不要再用了。真的，或者是一次性的这种杯，烫很糟哎，真的小心一点。因为呢，这样子呢，大家都会很方便嘛，随手一杯嘛，对不对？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其实这是为地球制造更多垃圾？真的，我的天哪！而且呢，这个是塑胶的哦，下面是纸的哦，他们也是需要很长的一个时间才会去把它给这样分解掉、融化掉嘛。今天不要再破坏地球，也不要再影响你自己的健康。你只需要用我们的 Leiden 冷热双霸杯、不管你要装冷的哈、热的哈都可以。OK， 我们外面这个杯托呢，并不是讲因为我们这个会影响哈，其实呢，里面那冷热呢，你这样摸上去是没有感觉 的。但是呢，有这个杯托的话，我们其实拿起来就更加的方便，是不是？其实去哪里的话都非常方便。像女生的手，对啊，很比较小嘛，对不对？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去搭 LRT 啊、MRT 的时候，你一边要扶着那个拱那个车，对不对？你一边就可以抓着我们的这个杯子，而且呢，你今天呢出去打包一些蒸奶的时候呢，很怕里面的这个冰会融化。你刚才讲没有关系，如果呢他们还是坚持用他们的杯的话，你可以整个这样子把它给放进去的话呢，就不用担心里面的冰会融化，影响它的一个口感啦。是的，你的手也不会湿湿的啦，好不好？那除此之外，我们天气很热，然后有一次妈妈跟我说啊，比亚，可以不可以打包啊个 ice 咖酱给我？我的妈，你傻了啊 ，ice 咖酱怎样打包哦？打包到回去都怎样不好？水了，但是你看，我那个时候呢，完全没有怎样发现到有 Leiden 的这个好处。Oh my god！ 冰还是冰，红豆还是在那里。这个是几时打包的？今天早上打包的，你看。我们现在在录影的时间是已经是下午十分了，2点多的时间了。这个还是一块一块的冰哎，它完全没有那个水在里面，这才是很棒的地方。所以我说呢，今天如果说呢要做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的话呢，你呢要保持那个恒温的话呢，其实呢就可以把它放在我们这个双霸杯里面。当然，今天记得如果说你要倒任何的热饮的话呢，记得先把这个小孔通气口给打开，因为呢里面是一个真空的状态，如果没有打开透气的话呢，就很难打开，对不对？然后呢就这样子打开之后，你看。热腾腾的咖啡呀、还在冒烟呢，对不对？真的，而且呢，今天呢，我们是一个900ml 的一个双霸杯，所以900ml 的话，你看看哦，今天可以900ml 到底是什么概念呢？那每个人的家里都会有这个玻璃杯嘛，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玻璃杯，既然三杯了耶，四杯，再来五杯，哇，好厉害哦！竟然可以倒出差不多是四杯到五杯半这样子啦。OK， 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讲说呢，其实今天呢，它的容量又很大，之余呢，杯口又很大，很容易洗。你整个手可以这样子放进去，然后这样子洗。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要用那个刷子啊，超麻烦的，对不对？是的。但是大家不要忘记，今天就算哦，你坐在 office 上，你突然间肚子饿，还是想说你今天出门，你赶着出门，对不对？你还没有吃早餐，对不对？不用担心，你直接就可以泡一个 mushroom soup 啦， 还是泡麦片啦。你看，这样子一倒下去了之后呢，你就可以怎样倒下我们的这个热水。
然后呢直接拿盖子盖上去就可以了。为什么？因为呢这样的一个方式哦，它够热嘛，所以我们拿上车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怎样，也是可以直接就是到 office 的时候呢就可以喝了。是的，所以呢你看一下呢，如果你今天呢塞车在半路上面哦，也不用牺牲你吃早餐的一个时间。为什么呢？因为呢今天呢很简单，然后呢只要把这个盖子的一个小孔打开之后呢，让蒸汽出来就 OK 了。当然今天呢还可以这样子捧在手上。是的，我跟你说它完全是不拉丝，没有热度的、因为呢你不要忘记我们中间有一个真空隔层、所以呢把里面的一个热空气也断掉了，所以我们外面在触摸它的时候呢它也不会感觉到热气、外面的热空气也不会传达进去。真的，所以我说呢今天呢给大家呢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套组。这个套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今天呢有三个我们的双霸杯，至于再送给你一个双霸杯，另外还有我们的杯托以及我们这个吸管。好，什么？只需要139令吉。没错，139令吉是四个杯子那么多哈。那当然呢另外一个杯子是我们用送的方式送给你嘛，如果你拿来除三的话，哎，一个杯子也只需要46令吉34件而已。你去外面任何一个咖啡店哈，买一个可以算是冷热双霸杯、都是50多令吉60多令吉的、是的，所以呢赶紧拨打我们的热线，或者是上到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把我们的 Leiden 双霸杯给带回家，哎，便利就更加加倍啦。十分钟过去了，你看一下旁边的那个水壶，它的外面全部都是水珠，好像流汗似的。可是我们的 Leiden 呢，一点水滴都没有啊，干干净净。我们倒入呢是温的咖啡，其实已经是可以喝的啦。如果热气太强的话，记得把这个泄气孔打开，这样子呢蒸汽就可以跑出来啦。装了热咖啡之后，哇，这个杯子是烧烧的，热热的。可是我们的 Leiden 呢，哎，还是冰冷冰冷的哦，完全没有那种烧烧的感觉，好厉害。现在是3:29，等一下7:29，我们再看看这两个双霸杯保冷跟保温的结局如何。好了，我等不及了啦，差不多3个小时了，我们先来验收一下成果啊。哇，没有冰了嘞，现在它是冷的，可是完全没有冰块。那我们的Leiden双霸杯又怎样呢？大家自己看一下，还有很多的冰块都没有融化，3个小时了嘞。现在来试喝刚刚放了3个小时的咖啡，它已经变凉了，不好喝了。我们的这个Leiden的双霸杯呢？还是温温的，还是温温的，哇，这个保温的效果真的是很强哦。基本上啊，女生们呢、其实都是要喝温水或热水比较好的嘛，对不对？甚至是呢有些时候我们会自己在家泡一些可以算是花旗参啦、还是红枣茶来喝、但是你找不到一那么大容量的一个杯子，二可以保温的杯子，对不对、但是自从遇到 Leiden 了之后哦，我真的是就会把它养成一种习惯，每一天自己泡上红枣茶带去 office 喝。你知道为什么吗？一，它的容量很大、所以我可以喝一整天，从早上喝到下午，哎，是的，然后那个温度依旧是暖暖的。真的，很多时候呢就是我们在 office 里面呢那个温度真的是好像在北极这样子啦，对不对？如果说呢有时候做工做到很累的时候，很懒惰出去吃午餐的时候，你想说泡一些东西来喝的时候呢，这个就很方便。为什么呢？因为它够大嘛、所以呢很多时候妈妈有些人讲说可能说要去外面野餐的时候很麻烦哈，拿这个双霸杯出去哦，因为它容量够大，是不是？是，还可以泡面筋面。真的，我跟你说，我较早之前呢我就去医院去探访我的叔叔、然后呢我就会发现到，哎，有人在用Leiden杯耶。哦，真的吗？而且那个妈妈，你知道她哪一次？我妈妈她很聪明，她把大包的那种快熟面，那个面折成一半放进去杯子里面、就可以拿来煮快熟面，好方便哦。你知道为什么吗？那就是因为一，它的容量大，二，那是因为呢它的这个保热的一个程度是非常高的，所以它就连大包的一个 Maggi 面的面都可以煮熟煮烂。真的，所以呢这就是为什么它是我们的明星产品之一哦。因为呢我们之前呢曾经呢在1个小时里面呢售出了2000套，一天里面2000套，你说这个销售佳绩真的是太惊人了。你看到我们两个的表情，你就会知道我们多么的吓人了。因为呢我们真的很开心啦，因为一是帮大家省下很多钱呢、在外面单单买一个冷热双霸杯哦，真的是需要整60多令吉70令吉，但是一你不晓得它到底是不是304不锈钢。对呀、因为外面可能你买的是那种什么工业的一个不锈钢的200的这样子，对不对？可是我们也不懂啊，但是今天呢我们就证明给你看，我们是使用最高
高尚的 SUS304 的一个不锈钢，让你用得非常的安心。没错，而且再一次强调哈，它的热它可以保温，它可以呢长达八小时，然后再来保冷的部分可以长达18小时，所以不管冷热都双用。哎，我跟你讲说什么哈，现在呢就我出去呢可能说买咖啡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哎，你不要把那个咖啡就是装进你们的那个就是paper 杯里面，因为第一很浪费嘛，我就把我这个就是 Leiden 拿去呢请他们倒进去里面，因为我的咖啡不可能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喝完，可能说早上喝了一点下午再喝一点，平常的话呢你早上喝了之后呢下午就已经在冷掉了，你要丢掉对不对？但是这个呢因为它可以保温长达8个小时，所以呢其实呢到了下午喝的时候那个咖啡还是温温 的就不会浪费了。而且我很喜欢是有些时候啊妈妈家里啊都是双层楼的嘛，对不对？对，然后呢晚上他们都会装一瓶水上去房间，而且是温水。如果你今天的杯子不够大的话，你是不是要上下楼很多轮？好麻烦。如果你坐在 office 哈，你是不是前面然后到你装水的地方是一段距离的话，你又要来回走很多趟。今天啊900ml 的大容量，哎，而且它可以保持着那个温度，所以就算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呢可以算是房间也好啦，就是 office 都好啊，它都可以保持着那样的温度。而且我跟你讲好，我已经 test 过了 OK， 这个杯的大小刚刚好是 fit 进去我们车里面，看到吗？就 fit 进去我们那个车里面那个放水的那个地方的，绝对不会卡着。所以呢你在就是行驶途中的时候放在那边它是稳稳的。是，那当然也要重申再强调一下，这个是冷热双霸杯，是双霸杯来的哈，所以再一次提醒大家不要放弃你的包包里面。是的，不要横躺啦，把它直躺这样子拿着呢就可以了。而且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今天我们是给大家3个900ml 的双霸杯之余呢再送给你多一个同样的大容量的一个双霸杯哦。哎，这个很棒哎，就等同于说你有4个杯子可以带回家，而且还不止哦，还要再送给你2个杯托啦，还有铝制的这个吸管，以及我们的这个毛刷，整个套组非常的完整，重点是只需要139令吉，所以大家有看到的话呢，你动作一定要快，赶快拨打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来抢购吧。双霸杯，真空断热，保冷又保温。没错，实在是太好用了。今天呢，最主要是我们给你的是 CJ Voucher 的3杯装的套组，只需要139令吉。哇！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你看，我们今天还要再送给你同等容量的一个双霸杯，还有2个杯托、2个铝制吸管以及毛刷，赠品总值86令吉。然后呢，它可以帮助我们锁住温度，还可以高效的真空断热。你看，18小时的保冷，以及高达8小时的保温功能。当然，今天我们使用的是双层食品级304不锈钢的材质，所以呢，不容易沾留污垢，隔热防烫手，而且不容易腐蚀，更加耐用。好安心哦！还有的就是杯外不冒汗，所以我们拿着的时候呢，就不容易滑落，以及不留水迹，以及安全携带哦。今天给大家冷热双霸杯呢，你看它是巨无霸的容量，900ml 这么多，还有一个10cm 的宽杯口，你的手可以放进去，方便你容易清洗。是的，赶快下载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吧，上网抢购，你还可以比别人哈赚取5%的网购积分，也就是说下次我买东西啊，又有7令吉的现金可以做一个回扣啦。你看一下这里哈，我们就是要做一个冰镇奶茶的概念 ，OK？ 把我们的这个冷热双霸杯放在一个呢充满了冰的一个碗里头，然后呢就把非常滚烫的水呢，热水呢倒进去里面、有没有看到在冒烟？有啊、很烫的哈。我们做这个可以算是测试的一个目的，就是要给你看什么，它呢里面如果放下热水了之后，你中间的排气孔一定要开起来，然后我们给你看一下现在热水的一个温度到底是有多少。不过呢就是如果是沸腾的话一定是会超过100度，90多度啦，这样子啦，对不对？所以呢大家可以看到的是呢，其实呢外面包着这个的就是冰块的同时呢，其实里面这个温度还是一直在上升，一直在上升。没错，那当然呢我们先把它给放着，然后在外面的冰去影响它里面，我们待会来看一下它的结果到底是如何啊。当然呢另外一边呢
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测试啦。今天呢，这个是普通的一个瓶子嘛，然后大家平常会装这个热水，对不对？里面我们是放了这个冰，然后呢，这边我们的冷热双霸杯呢，里面也是充满了冰。这个要做些什么东西呢？那我们要给你看一下呢，它的保冷程度。刚刚我们倒热水嘛，所以是保热、保温。但是现在呢，我们放下冰，要给你看它的保冷程度到底是多少。而且呢，我们这个真是很极端的啦，外面呢又要这样子喷火，哎，你那边可以小心一点吗？我们就是要加嘛，给大家看一下它到底有多么的厉害哈。哎，小心呢，你那边。所以呢，我们下面加火之余呢，这边外面又加火，而且呢，你看很快呢就已经是烧红了，有没有？是的，哎，重点是你看我这里，哇，已经烧红了，我们真的一点都不手软哦。Oh、为什么？因为要给你看它的这个呢耐热的程度到底是多少，你不要眨眼啊，你看，就算我放下纸巾下去，我的天 ，Oh my god， 吹掉，小心小心小心 ，One two three， 温度还在。哎，小心小心小心！没错。哎，所以呢，你看，其实外面的温度是非常高的，对不对？那呢，外面温度高的话，里面的冰会怎样呢？普通的融掉的。你看里面的水就讲 OK， 还有一点点冰在里面。是，你知道为什么倒不出那个冰吗？因为冰全部已经融化成一大块了。OK， 就这样子啦。但是呢，你可以看到那个水呢已经是融化了。是。但是呢，今天我们的冷热双霸杯，一二三。你看到吗？全部都是冰，里面完全没有任何东西了，对不对？是的，水迹都没有哎。而且刚刚你有没有看到，它连纸都可以烧起来的一个温度都不会影响到它。那是为什么呢？那就是因为呢，我们有这个真空断热的一个好功能。是的，所以里面的冰可以依旧保持的。不要忘记啊，18小时的保冷功能。是的，刚才我们这边呢就是保冷功能，这边呢就是一个保温的功能呢。刚刚呢我们有记录起来，就之前的一个温度是多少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来看，现在呢是一个83.2的一个温度，但是刚刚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哎，是八，刚才是83.8，现在我们是83.1，哎，一度的那个差别都没有到啊。是的，但是你看一下它外面的一个周遭环境都是很冷的，而且加上呢，我们的摄影棚里面呢很多台的这个冷气是非常冷的一个情况之下，都没有去影响到它的温度，所以哦，各位朋友会想说，哇，那么厉害保冷，又那么厉害保温，到底多少钱？我跟你讲说，千万不用担心，因为今天的3个杯子只需要139令吉而已。139令吉，你带回去的不只是3个杯子哦，还要多加一个同等容量的双霸杯给你。然后呢，你这样子算起来，平均的话就是差不多46.3块而已。然后我们还要再送给你2个杯托，2个铝制的吸管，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就是刷子呢，也是要送给大家的。整个套组只需要139令吉，真的很划算，因为呢外面呢绝对没有这样的价钱之余，你可能还要怀疑外面的这个材质呢到底是不是最上乘的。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呢只有使用这个不锈钢300的系列呢，它是可以耐酸碱、抗腐蚀、 BPA free， 所以呢你喝下去的东西呢是安全无毒的。但是很多人呢他们会就是偷工减料啦，因为呢使用这个不锈钢200的系列比较便宜嘛，但是你看不耐酸碱、会腐蚀，还会释放重金属啊、铅啊、锰啊这些东西，而塑料呢这些当然都知道了，不安全，然后呢玻璃啊这些又不好用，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的 Leiden 就是使用 SUS 304不锈钢的一个材质啦。是的，而且304呢是食品级的不锈钢啊。怎样证明？我手上呢就有我们的这个锰的一个检测验。那当它遇到哦，如果不是304的话呢，它会产生变化，这个变化是很可怕的变化。你自己想看一下，如果今天哈我们装下热水下去，我们的这个可以算是保温杯的话，如果它不是304的话，它就会释放什么？它会释放重金属，它会腐蚀掉，就会变成这样的颜色。但是我们的这个你有看到吗？依旧是非常 clear 的。如果你不信的话，我现在啊，你看我倒一下给你看。OK， 你看它的那个颜色哦一直在变。我们一二三，哎呦 ，Oh my God！ 真的，所以你看看
今天呢，为什么它会有这个颜色上面的变化呢？就是因为它检测到了里面是有这个这个重金属的存在，然后使用的是200就是工业用途的一个不锈钢了。好黑心哦！我的天哪，怎么可以这样？但是你看一下呢，如果没有任何变化的话，证明我们是使用300系列的一个不锈钢，尤其是这个304的不锈钢是符合食品级的一个不锈钢。没错，除了说我们的这个材质是上等之外呢，今天呢它这个设计呢也是非常独特的。你可以看到就是这边呢两个呢它是有双层的一个效果嘛。双层的时候呢它最棒的地方是什么？它就是可以真空过断热。因为呢这边呢我们把里面的空气抽出来之后呢，大家就会知道讲说里面的一个温度跟外面的一个温度呢是可以隔开来的话呢，里面的温度就可以保持得更久。也就是说难怪我们每次在装冰啊冷饮的时候外面不会冒汗，因为它中间有一个真空隔层隔掉了。是的，所以呢你看一下呢这个设计我觉得是非常的聪明的。很多时候呢我们会外面打包这什么Day-O ice 啦 ，Day-O ice 礼貌啦，然后拿回来 office 的时候，哎呦天哪，地道到处都是，你下面可能要叠那个报纸啦，或者是用那个白纸啦，是不是这样子遮住，对不对？超麻烦的，而且你打包回来的时候还会滴在车上。没错，真的，而且重点是哦，你喝，我不晓得你在喝什么啦，因为那个冰已经融化成这样，你看那个颜色，你都会知道是没有任何的奶味、茶味，什么味道都没有。重点是什么？你看啊，除了这样的一个方式之余，你还会用 bottle 来装热水，或者你说我没有装很热，我装温水吧，水还是一样，还会揪成这样。你看，那就是因为呢，当温水或热水遇到呢塑胶瓶的话，它会释放出塑化剂。还有，你自己想看一下。塑化剂是对人的身体是非常有害的，真的。而且很多时候呢，大家现在手都会有一杯 cappuccino、coffee， 但是呢，他会讲 caution 啊， very hot 啊，是对不对？ very the hot， 那就是因为它是怎样，就是不耐热的。所以当我们在喝的时候，一我们会烫嘴，二会烫手，三不环保。这样的东西哦，地球应该要使用个上百年才可以去融化掉、分解掉。所以呢，为了对这个地球献出一份力的话。其实呢用一个可以循环的东西是很方便的，但是呢要用得对，对不对？那今天呢如果说你家里有宝宝的话，你想要就是温把这个宝宝的这个奶水呢就是把它温一温，对不对？是，里面呢你就可以装一装我们这个热水，然后把整个奶瓶呢放进去就可以加温了。是的，你不要忘记哦，妈妈们，我们去到哪里就要温奶到哪里的哈。所以呢你带着一个杯出门，你自己除了可以喝水之余、你很难找得到那么大容量的杯，是我可以装整个正下我们的奶瓶的哈，看到吗？哇，你很难找得到的。但是我们的今天呢，整个还可以放下去。好，如果你要放盖子盖住它，还可以盖的哈。OK，非常的方便，对不对？所以呢，今天呢，对妈妈来讲说呢，放在那个就是我们的带出去旅行的话，也是非常方便。但是另外一个呢，我要讲的是，刚才那个是保温，这个就是保冷呐、好喜欢哦！这是冰沙我可以去那个 Korean shop 打包冰酥，对对对。你看，我的天哪！这是我们早上打包的冰沙，但是我们现在是下午时间，外面天气那么的热，但是依旧可以怎样吃到我们的冰哎、最重要是什么呢？大家看一下、外面这边有没有流任何汗，没有哭，有没有流它任何眼泪下来呢？完全没有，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呢，就是我们说呢，它可以就是不会有这种水渍的一个存在啦。所以呢，你拿起来的时候就更加方便，不会弄到满手都是湿湿的。是的，再来重申多一次啊，你看到吗？现在哦，如果你这样热的时候你要开盖，你会很难开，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个排气孔你要把它给打开来，它里面的热空气就可以出来的时候呢，就不会有我们那种真空吸着的那种感觉。所以呢，打开就更加的方便啦，对不对？然后你看一下呢，今天呢，每次装热水的时候，你是记得要打开哦，因为呢，热水的话就会有这个水蒸气嘛，对不对？对的。所以呢，把它打开来之后呢，让那个真空的一个情况呢，得到抒发之后呢，你就可以说慢慢的喝，而且你看，今天我们是多少杯的一杯这个900ml 的一个巨无霸的容量，1、2、3、4、5，五杯可以装差不多满了，对不对？在家里最了不起啊，三杯就已经没有量了。但是现在你看，我竟然可以五杯耶，所以代表说什么？我们一天哦，如果你喝个两
两大壶的900ml 是我们人体哦最需要的一个水分啦，最少的一个水分啦。是的。那今天很多时候呢，大家都会讲说，哦，早上来不及了，我要出门了，哎呦，吃早餐了，来不及了啦，算了。今天呢，你可以呢，就是把我们既饮的一些，比如说谷粮啦，倒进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呢，把这个热水加进去，然后呢，你就拿上车。然后塞车嘛，对不对？反正都塞车了，你在车上吃早餐喽。是的，没错。而且你看，我们还有送给这个可以算是铝制的一个吸管哈，你就可以这样子去搅和它，多么的方便又环保，爱地球。不要再用我们的这个可以算是我们的这个塑胶的啦。是的。那不锈钢的这个吸管哦，也是用送的方式送给你们，一共有两个那么多。记得，如果说你倒热水进去之后呢，上面这边一定要记得把这个通气口给打开，让里面的一个水蒸气出来的话呢，就更加的方便啦。当然，今天给大家的这个优惠呢，实在是太惊人了。福音来的，福音来的！你看，三个杯子哈，只需要139令吉而已耶。所以呢，大家不要忘记哦，今天除了三个杯子之余呢，我们还是要额外再送给你多一个，也是一样900ml 的哈。你看，平均一个杯子你储起来，哈，只需要46令吉34线，你也就是说什么50令吉都不到。你去外面买一杯咖啡都已经15令吉17令吉了啦，是的，你倒不如对不对直接买我们整个套组回家。所以呢，今天呢这个给大家的就是四个杯子只需要139令吉，非常非常的划算。今天呢赶紧拨打我们的热线或者上到我们的手机用程式，把 Leiden 给带回家吧。十分钟过去了，你看一下旁边的那个水壶，它的外面全部都是水珠，好像流汗似的。可是我们的 Leiden 呢，一点水滴都没有啊，干干净净。我们倒入呢是温的咖啡，是已经是可以喝的啦。如果热气太强的话，记得把这个泄气孔打开，这样子呢蒸汽就可以跑出来啦。装了热咖啡之后，哇，这个杯子是烧烧了，热热的。可是我们的 Leiden 呢，哎，还是冰冷冰冷的哦，完全没有那种烧烧的感觉，好厉害。现在是3:29，等一下7:29，我们再看看这两个双霸杯保冷跟保温的结局如何。好了，我等不及了啦，差不多3小时了，我们先来验收一下成果啊。哇，没有冰了嘞，虽然它是冷的，可是完全没有冰块。那我们的Leiden双霸杯又怎样呢？大家自己看一下，还有很多的冰块都没有融化，3小时了嘞。现在来试喝刚刚喝了3小时的咖啡，它已经变凉了，不好喝了。我们的这个Leiden的双霸杯呢？还是温温的，哇，这个保温效果真的是很强哦。哇，你看一下，星星呢，贤妻良母啦，对不对？但是呢，今天呢，如果说呢，要照顾好女人自己的身体的话呢，其实呢，真的啦，一天早上呢，可能要喝一些温温的东西。但是呢，很可惜，如果说你放在不对的杯子里面的话，拿到去 office 的时候，它就已经凉掉了。是的，这样你还保什么身呢？对不对？我是说，女生嘛，就是要暖子宫啦，对不对？所以我们每一次呢，就可以怎样？就是呢，泡一些热的东西啦，就是来喝进我们肚子里头吧。也可以呢，让我们经常手脚冰冷的这些妈妈们啊，老人家们啊，也可以暖和一下他们的身子。真的，很多时候呢，就如果说今天呢，你要去就是哪里的话呢，去 office 做工啦，或者是你要出去野餐的时候啦，如果你要放一些比较温的东西的话，我们的那个保温的一个时间呢，是可以去到8小时。哇！但是如果保冷的话呢，就更加厉害了，18小时。哎，18小时等同于说什么呢？你今天隔一晚了耶，啊，你今天呢，到明天哈，它还是有冰块在里面。对呀，啊，而且8小时也很夸张哎，就早上我泡一个热水，我到了中午吃饭的时候还是在温温着的，真的。而且呢，你看到吗？就今天呢，如果说你要泡一些东西放在车上的话呢，它是可以放进我们车上的一个杯架的，那个大小是刚刚好的，所以你不用担心讲说，哎，要放在位置上面啊，会不小心啊，倾斜还是怎么样的。当然，今天如果说你出去呢打包任何东西的时候，对不对？你就跟他们讲，哎，我不要用你的杯了，我用我的Leiden就可以了。为什么呢？外面不会有凝结任何的水珠，而且里面的冰块没有这么快融化的话，喝起来当然口感就更好了。是的，那当然呢，我们一直在强调它是冷热双霸杯的一个用途呢，就是给我们可以在 office 啊，在家里啊这样子喝的。所以呢，大家
家，如果你打包好的话呢，你也不要放去包包里面它，因为呢，我们可以直接用手来拿着。我们还有再给你这个杯托，所以就算你搭 LRT 的时候，你可以一边是抓着，然后一边呢，另外一只手又可以抓扶手啦，对不对？所以呢，你看一下啊，今天我们给大家的这个 Leiden 冷热双霸杯，三个杯子，900ml， 只需要139令吉而已。没错没错，而且除此之外再送给你多一个同样大小哦，900ml 的冷热双霸杯，还要再送给你两个杯托，然后两个不锈钢的一个吸管，以及我们的这个刷子。哇哦，你看看，所以呢今天的139令吉，严格来讲啦，你是可以得到四个杯子这么多，等同于说一个杯子呢只需要46令吉而已嘞。哇，哎，很值得哎，你自己想看一下，我们去那个青色 logo 的那间咖啡店，对，你随便买它一个百多块杯子，是百多块，而且重点教大家一个方式啊，它有分冷杯跟温杯的。哦，是没？我不懂哎，因为有一些那种 plastic 哈，那个是专门来装冷的，所以你不要傻傻买了之后就是一定可以冷热一起装的哈。哦，看好，原来是这样。啊，所以你看一下，今天呢我们这个冷热都可以用的话，又这么的划算的话，你怎么能够错过呢？马上拨打我们的热线吧，或者是上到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把 Leiden 双霸杯给带回家。双霸杯，真空断热，保冷又保温。没错没错，今天 CGO Shop 带给你的是三杯装的套组，只需要139令吉。当然，你看看呢，有买就有送哦，再送给你一个同等容量的双霸杯之余，还有两个杯托、两个我们的吸管以及刷子。再来的就是可以帮助我们锁住温度、高效的真空断热、18小时的保冷以及8小时的保温功能，太厉害了！而且呢，你看一下我们的材质是304的不锈钢材质，而且是双层的，不容易沾留污垢，隔热防烫手，不容易腐蚀，就更加耐用。好安心哦，而且哦杯外还不会冒汗呢，所以我们在抓着杯子的时候啊，它是不容易滑落之余，也不会留下水迹。更好的就是它是安全携带的，还有这个我很喜欢哦，900ml 的一个巨无霸容量之余，还有10cm 的宽杯口，所以整个手伸进去洗也非常方便。是的，不要再等了，赶快下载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吧，因为上网抢购的话呢，你还可以比别人赚取5%的网购积分，下次买东西啊，又可以 discount 7令吉的现金。我们说我们这个可以保温又可以保冷嘛，现在就是要测试它保温的一个功能，外面全部都是冰，里面呢我加滚烫的热水下去。哦，在冒烟的，有没有看得到？真的。那当然呢，我们做这个测试给你看呢，就是要给你知道它到底它的保温功效到底有多么的厉害。不要忘记装热水的时候中间的排气孔一定要把它给开起来，然后现在呢我们的温度计的温度呢一直持续的在上升当中。我们先让它攀升，我们待会再回来看一下它到底有没有受到影响啊。所以呢这边呢就是测试它保温哦，我们这边就是要测试它保冷的一个程度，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这边里面呢都是装了这个冰的 OK。然后我们现在呢是把它放在这个火炉上面哈，来加热。火炉上面加热的话，大家都知道会发生怎样的一个情况呢，里面的东西一定会融化，对不对？但是呢今天很简单的东西是什么呢，如果说今天呢外面我们再加强1、2、3，哇，哎，上面加热下面又加热，到底是怎样的一个情况呢？大家都会想象得到，对不对？哇，我这里的火比你还要厉害耶。你小心一点耶，你这是喷火枪耶，真的是，哎，不要烧到我这边过来。而且呢你看慢慢的我们这边呢就会呢转红了，当然呢星星那边同样也是一个同样的一个情况，对不对？是的，你看我们这里哦已经烧到红通通的，代表说什么，我们今天哦真的是非常非常没有在手软的去把它给加热。那当然要给你看到的是什么，你看那么的红烫烫啊，我就算连放纸下去它都会烧起来。Oh my god， 没有火了的哈，我再放一下看一下它的火是不是真的那么的热。啊，它的温度就是因为太高，所以才会把纸巾给烧起来。你看一下，如果外围的温度这么高的话，普通的容器里面是怎样的一个情况呢？哎呦，水 ，OK， 冰可能还有一点点冰呢，一点点、啊，冰已经融化成一大块了。是的，所以呢，其实外来的温度很容易影响里面的温度，对不对？对，但是呢，我们的就不一样啦。来看看，1、2、3，哇，看到吗？
里面完全没有任何的水耶，而且呢全部都还是冰，等同于说什么呢，外来的温度呢不容易影响到我们内在的一个温度啦。好酸美啊，很厉害对不对？感慨啦，是的，它保冷那么厉害，那保温呢？好，来看一下吧，就是呢刚刚没有要放过去，不要给大家看到了。然后呢这边呢就可以看到讲说刚刚呢是一个温度嘛，对不对？现在是 96.1、但是刚才呢是多少呢？刚刚是97。哇哈，哎，只是差了一个温度罢了，一度罢了嘞。而且呢我们是把它包围在冰镇里面， OK， 等同于说什么，它的那个持久度是很久的啊，难怪它可以保持着18小时的保冷以及8小时的保温。那当然你不要忘记今天你带回去了三个冷热霜霸杯哦，139令吉而已，而且除此之外再送你多一个同样大小的冷热霜霸杯，以及两个杯托，还有不锈钢的这个吸管，还有的就是呢两个我们的这个毛刷。是的，个139令吉哈，可以得到四个杯子的话呢，等同于说一个差不多才46块钱罢了。是的，而且重点是大家，你不要忘记，如果今天你在家你找不到碗，不用紧，你有冷热霜霸杯就可以了，因为我们里面有什么？有这个什么呢？我们的快熟面。哇，快熟面不要忘记哈，可以呢，就是我们去野餐的时候，还是我们去云顶啊，去过夜的时候哈，你可以拿大包的那个面。OK， 我的那个盖子呢，现在呢就可以呢把它呢这样子移过来 ，OK， 很简单。记得如果你倒任何的热水进去的话呢，上面这一个孔呢，空气孔呢一定要打开，看到吗？是。如果没有打开的话呢，它那个蒸汽会全部积在里面呐 ，OK。所以呢，这个就是保温的一个功能啦。是的，那当然除了可以保温之余啊，你看里面的全都，哇，那个冰都还在耶。所以下次啊，妈妈叫你打包全都的时候，你不要再讲妈妈你啥啥的，全都呢也可以打包。你看它可以呢，就直接呢连冰块也怎样，就是呢保持那个温度。当然呢，现在你讲说，哎呀，我好的好像不够装，我这个可以不够装咩？这个呢是900ml 的一个巨无霸的一个容量。到底900ml 巨无霸容量是怎样的一个概念呢？那你看，你家里每一个人都有玻璃杯，那玻璃杯的大小，也许三杯就已经怎样非常的了不起了。但是你看，我们今天哈，可以到五杯这么多哎，天哪！哎，所以我说呢，今天呢，如果说你很想说一次过呢带喝很多水的话呢，这个呢就非常方便，因为市面上很少有这么大容量的一个杯子啦。是的，而且大家 Magic。这个杯子里面到底有什么？哇，竟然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的奶茶直接给放进去。所以你看，如果你要打包奶茶的话，你要保持着里面的一个冰块哦，你就可以直接拿我们的冷热霜大杯来做一个流动式的冰箱来处理，好方便哦，有没有？而且呢刚才讲流动式的冰箱啊，还可以是流动式的一个什么呢，就是我们煮任何的东西。当然今天呢我们给大家的是这个呢冷热霜大杯，是一共是三个杯子，但是再送给你多一个杯子，等同有四个杯子这么多。是的，那你看我们今天的套组啊，三个杯子装139令吉，但是不要忘记额外再送给你多一个同样大小同样quality的杯子，平均一个杯子哎只需要46令吉34线而已哦。哎，真的比不起外面呢，实在是太便宜。所以呢我现在劝你赶紧拨打我们的热线，或者是上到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呢，把我们的冷热霜霸杯给带回家吧。 See you around, don't know if I'm gonna make it out.Getting darker and I'm fading out. So keep me burning. I think I'm gonna make it. I think I'm getting closer now. My hands are shaking. 还有，真的是现在剩下的那时间不多了，所以呢，你赶快要做的就是拨打我们的热线18001808808，或者是上到我们的手机应用程式呢，把 Leiden 给带回家。是的，来，不要忘记，今天你带回的是304食品级不锈钢的冷热霜霸杯，而且今天的一个套组一共有四个杯子那么多，再来的就是价钱139令吉而已。所以各位朋友不要再等待啦，拿起电话拨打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 DJ 王小。Would you let me shine? Keep me burning.